大国外交最前线，大家好，我是康辉。2023年，我们第一次走出国门，来到了俄罗斯首都莫斯科。现在是莫斯科当地时间的3月19号。三天前，中国外交部的一条官宣引发了全球的高度关注，那就是应俄罗斯联邦总统普京的邀请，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将于3月20号至22号对俄罗斯进行国事访问。十年来，中俄两国最高领导人的会面有40次之多，两国元首的政治交往始终保持着高水平、高频率、高质量，引领两国关系不断提质升级。习近平主席曾经用山水相连的好邻居、守望相助的好朋友、精诚协作的好伙伴这三个好来形容中俄关系，而这三个好背后体现的是中俄关系发展中的三个共同。那今天的莫斯科呢，我们现在就出发，一起沿着习近平主席在这里留下的大国外交的重要足迹，再次去感受和体会一下这三个共同，共同期待习近平主席再次到访俄罗斯。这第一个共同啊，就是共同价值。这里是莫斯科国际关系学院。整整十年前，2013年3月，习近平主席担任国家主席之后出访的第一站就是俄罗斯。也正是在这里，他第一次系统地阐释了人类命运共同体的重要理念，也第一次提出了构建新型国际关系的重要理念，由此翻开了新时代中国特色大国外交的新篇章。十年来，以中俄两国元首外交为引领，以平等和相互尊重为基础，中俄两个大国成功地走出了一条战略互信、邻里友好合作的正确相处之道，为构建新型国际关系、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树立了典范。这第二个共同啊，就是共同行动。现在我们来到了莫斯科大剧院。2019年6月，正是在这里，习近平主席和普京总统一起出席了纪念中俄建交70周年大会。那一天的莫斯科大剧院啊，始终回荡着掌声歌声。那是在中俄建交70周年的关键时间节点，在世界百年未有之大变局的关键当口，习近平主席又一次访问了俄罗斯。在抵达莫斯科的那一天，两国领导人就宣布将中俄关系提升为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开启了中俄关系更高水平、更大发展的新时代。十年来，中俄友好合作打下了非常坚实的政治、经济、文化基础，两国相向而行，共同行动，既符合两国人民的根本利益，也有利于世界的和平与稳定，这是一份沉甸甸的正资产。第三个共同是共同责任，这里就是莫斯科著名的红场。2015年5月9号那一天，习近平主席就是在这里和普京总统一起出席了纪念卫国战争胜利70周年庆典。而四个月之后呢，2015年9月3号，普京总统到北京和习近平主席一起出席了纪念中国人民抗日战争暨世界反法西斯战争胜利70周年大会。中俄两国元首共同发出了铭记历史、珍视和平、开辟未来的声音。而当前世界又一次站在了历史的十字路口上，中俄两个大国作为安理会常任理事国和很多的全球性、地区性组织的重要成员，在发挥着大国的引领作用，在为世界多极化和国际关系民主化增添动力，在为全球的战略平衡和稳定提供保障。中俄发展关系不结盟、不对抗、不针对第三方，并在这个基础上不断地深化全面战略协作，这不仅是中俄两个大国的战略抉择，也符合国际社会的共同利益。共同价值、共同行动、共同责任，这三个共同呢，又指向了一个共同的方向，那就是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今年是习近平主席提出这个重要的理念10周年，这十年间我们看到世界百年未有之大变局在加速演进，而越是变化快、变化多，人类就越是命运与共。这十年间我们看到中俄缔造了新型大国关系的典范，用堂堂正正、坦坦荡荡的友好合作证明了大国之间不是必然零和博弈，大国的协调和良性互动才更有利于世界的和平稳定。
这十年间变化的是国际形势，两国合作的内容，活动的项目，而不变的是中俄两国元首的战略引领，不变的是两个大国立足本国实际放眼世界的战略眼光。习近平主席20号就要再次到访俄罗斯了，将进一步深化两国的战略互信和互利合作。这将是一次友谊之旅、合作之旅、和平之旅。习近平主席也将再次在这里留下大国外交的历史足迹。大国外交最前线，邀您一起关注。